出了一个小问题，这个很正常，特别到南方，因为我们的乐器一路上从北方干燥的空气，到了湿润的空气的海洋，难免有一点点 ，you know？ 对，毕竟我们的机械，对吧 ？technology 这个技术机械而动，它随着天气，随着不同气候，会产生一点微妙的变化。OK， 搞定了吗？即便搞不定，大家也不要伤心。OK， 接下来这首歌不是一首情歌。OK， 是一个跟喝酒有关系的。我一直在看那个牌，一直在写什么。我的眼睛近视加闪光，大家都知道，是吧？祝我生日快乐 ，Happy Birthday。工作没上场，一听就希望你生日快乐。年年都有今日，岁岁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阿茂刚才唱的是很古老的那个粤语的生日快乐歌。唱英语版的。对，来首英文的。对，我也好久没听了，再唱点英文的吗？英文的。Happy birthday, you know?设备永远在我们的掌控之中。Because I'm a human. OK， 接下来设备这首歌跟设备无缘的，只有我们可以享受到，就是关于一首喝酒的歌，像将军那样喝酒。